听说过一个叫 FMA&A 的国际组织吗？1943年1月，由美国的学术组织成立的。在这个团体中，不乏世界级的历史权威。他们呼吁交战各方保护历史文化铭记。在他们的积极倡导下，已经成功的保护了意大利的佛罗伦萨古城。你看，跟你嘚瑟的。 知道的还真不少。你是想用这一招来对付鬼子？眼珠跟蚂蚱似的，你动动。知道了还问？好吧。 国际组织 MFA&A 表示，中国古佛寺的文物已有近800年的历史。 司令，如果没有抗原的干扰，今天我们就可以找到第一宫的大门。不过，想要打开第一宫的大门，还是需要采取爆破方式。没有其他的办法吗？很难。人工的方法总是费时间的。第一宫的门就像一扇上了锁的铁门，开锁总是费劲的。最省力的办法就是一脚将它踹开。 那就炸开它！我们现在最缺的就是时间。好。不过这么做会不可避免的破坏宝塔。我们需要的是门里面的东西。当这扇门成为阻碍的时候，我们就应该无情的踹开它。 司令官阁下，我是鬼谷。 关东军司令部命令，停止对地宫的挖掘。鬼谷大佐，你听到了吗？嗨，司令官阁下，我能问一下，为什么？军令如山，执行吧。司令官阁下，停止挖掘就意味着前功尽弃啊！错，不停止挖掘是前功尽弃。请司令官明示。 鬼谷大佐，你知道吗？你现在已经是世界名人了。就在你发掘地宫的第二天，延安、重庆方方面面都得到准确的情报。现在的传播速度超过了你挖掘地宫的速度。一座古佛寺闹得全世界都知道了。知道了又能怎么样？无非是舆论上的声讨，文化上的谴责。 但是战争是不会理会纸上谈兵的。糊涂！世界学术团体负责人威廉·丁斯摩尔先生已经在报上发表文章了，指责我们如果不停止对地宫挖掘，他们就要组织几十人的考察团来到满洲进行实地监控。这个考察团的嗅觉你是知道的，他们一直没有停止对我们的窥视。 赵州是我们实施黑穴计划的重要阵地。黑穴计划？什么是黑穴计划？这个你暂时没有必要知道。总之，如果让考察团发现赵州的秘密，那是不堪设想的。那才是前功尽弃。我命令立刻停止挖掘，把挖掘的地方立刻填平。嗨。 我执行命令，司令官阁下，那座玉佛怎么办？送到关东军司令部，迎回日本国。嗨。
宋美女，停止挖掘古墓，并且告诉公明，把现在已经挖开的全部填平，恢复原貌。司令，执行命令。嗨。小岛君，田萨。嗨。所有部队回守赵州城。司令，执行。咱们营长还说着了，啊，这样一来可以不费一枪一弹，咱们营长神了。哎，你给我看什么？我看看，这啥玩意儿？呀，小鬼子真挺孝顺。第四天了，记住我的话，一旦他们把地宫大门打开，就把我放在木墩上点着。师父，因为我没有护住佛塔，对不起佛祖，只有以死谢罪。师父，佛祖显灵了。佛菩萨显灵了，你说什么？师父，您快去看看吧，佛菩萨显灵了。真的？啊，快走，走。行啊，江营长，真让你给说着了啊！没想到，你这没想到的事儿啊，那还多着呢。今天呢，请你喝顿酒。请我喝酒，为什么呀？这还不明白吗？小鬼子从古佛寺撤兵，那是你发的报啊，这得给你记头功啊。得，万一你酒后无德，暴露了你们共产党的军事秘密，我可担待不起。哎，元明老弟，打小鬼子这不分共产党还是国民党啊？哎，不能那么说，这到啥时候都有正规军。和草寇，不是你有完没完啊？去不去同伙的？你别他妈给脸不要脸啊！哎，就你们这态度，请我去喝酒啊？哎，我能秀？你俩看我干啥呀？我还整不着你，你干什么？王三，哎，土匪，躲炮炮，你喝酒干什么？喝酒。那你小心点。阿弥陀佛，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师父，宝塔地宫保住了，咱们得救了。阿弥陀佛。来，兄弟们，这碗酒呢，咱敬月明。要不是他及时把消息送出去啊，这古佛寺还没有这么快能解围。
对，啊，我们也敬你。敬我干啥？我又不能喝。你是我们请来的贵宾，咱也得喝一碗呢。请来的？绑来的吧？行啊，不管是绑来的还是请来的，我先干为敬。 喝酒会酒量上去了。哎，你咋不喝呢？你总得有一个清醒的吧？啊！哎呀，行啊，大杨宝，这还是你知道我心里想的是啥呀？是啊，地宫这安全了，可那宝贝还在人家手里头。哎，不有那么句话吗？金银有价，玉无价。 那么大个玉佛，得值不少钱吧？那可不嘛，那得还多少棺材铺啊！你糊涂了！哎，我自个儿一碗就。先生，别瞎闹了。玉佛还没找着，嘚瑟啥嘚？我倒是想起个人来，他叫赵有富，现在在赵州城，当一个伪军排长。原来我们在东北军在一起干过，这小子。 挺仗义，找他去探一探。行，试试看。要我看呢，你跟你那个江大哥，那就是没影的事儿。这说真话也打，你干啥玩意儿？有也没有关你啥事儿啊？不是，你现在就是剃头挑子一头热，人家心里没你。谁说的？ 他跟我说的呗，他说的。嗯，他亲口跟你说的？他亲口跟我说的，他没看上你，你这，你追我干啥玩意儿啊？他亲口跟你说的？那我能骗你吗？他又拍胸脯子，又跺脚，又赌咒，又发誓的。你，居然看不上他，敢？哎哎，凤儿，你瞧。 哎，你说那事儿啊？新疆的，你给我出来！怎么呢？出来！都别干了，快点的。 笑，你啥呀？也啥好笑？这是这，你把手给我松松，你要干啥你啊？你凭啥看不上我呀？啊，你是正规军，我是山里的柳子，你嫌我土，嫌我笨，咋的？不，你啥意思啊？你到底想说啥？我想说啥不用你管。 我就想问你，你到底是不是瞧不上我？谁说我瞧不上你了？哎，你说，就看看我们家妹子这身材啊，这长相，还有本事，我凭啥瞧不上你啊？谁说的？那国才为啥说你瞧不上我呢？还说又发誓又赌咒的，我就说嘛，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我火凤凰哪点配不上你啊？ 哎呀，整了半天，这国才说的呀，我跟你说，这小子他就没听明白我的意思。你就说你们俩吧，这都是急脾气，啊，你这跟个二踢脚似的，一点就着；他呢，这动不动拉杆子要下山，你说这啥脾气？这都是。国才要拉杆子下山走人，他敢！ 不是他为啥要拉杆子下山走人呢？肯定是怕我跟你好上了。这死国才看我怎么收拾他！行行行行，说说又来了呢？咋了？你干啥去啊？我找他去啊！
我就说吧，你小凤，咱独立营走到今天不容易，我呢也不想让国台拉杆走人，我也不想让你把他给废了。你说这咱都是战友，是同志，你对他好，他对你也好，不挺好的事吗？他对我好不好，我对他坏不坏，这都跟你没关系。但是你看不上我，那就是不行。你说我加入独立营，我拼死拼活的为啥呀？啊，你看不上我是吧？看不上我，我也拉杆子下山走人。你说你怎么也出幺蛾子呢？我咋出幺蛾子了？这事你还整得挺为难哈。哎呀，你要是看上我了吧，国才跟你反水；你要是看不上我吧，我拉杆子下山走人。这事儿你好好合计合计呗。不是，那个凤儿，现在啥形势，你这不都明白吗？是不是？你这时候你不能谈个人的事儿，要不然你说这独立营咋办呢？不是我说话你听没听见？你说你的，我看我的，这又不耽误，我就愿意看着你。别闹了，闹。小凤，行了，张大哥，啥也别说了，我明白你啥意思，你去喝酒去吧，我走了。啊。是不是又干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了？哎，你这话今天说不到我，见不得人的不是我，那是我呀。别说了，不，你当时没见着他那样啊，就差那啥去了，滚！犊子，滚！你小子傻呀？你平时挺机灵的，嗯？这种事你能跟国才说吗？二叔，我是觉得二当家太冤了呢，因为我看见了，总不能不告诉他。小子看来是没戏了。一座满洲的古佛寺，居然惊动了世界，不可思议。您的意思是？赵州有地下电台，这部电台已经不在赵州了，那就在独立营的驻地。这支有电台的部队，把我们所谓的机密张扬的全世界都知道了。哼，我们还能说抗联是散兵游勇吗？
佛寺事件值得我们反思。也许我们尽早的出手，就不会引起全世界的舆论。再快点，还不知道出什么麻烦事情。三天后，玉佛要运送到丰田去。在不久的将来，这尊玉佛将成为我们大日本帝国稀世珍藏品。那你押运玉佛的任务也交给我们赵州了？这尊玉佛虽然不大，但是价值连城，事关重大，我们不能掉以轻心。想要得到他的人大有人在。这咖啡不错呀。一会儿那点儿我带回去啊，再给我加盒白糖。没问题，江先生，您一句话的事儿。说正事儿吧。玉佛搁哪儿呢？玉佛现在鬼谷一郎手里，但具体藏在什么地方，我也不太清楚啊。这几天费点心，打听一下玉佛的下落。明白。江先生，我多句嘴啊，这司令部里头戒备森严，布满机关，你们要想混进司令部弄出玉佛，那有点太冒失了吧？干好你自己的事儿。明白，明白。摔下来还得让人家连扶带抱的。姐，这老远你咋看见的？因为我是千里眼吗？这啥好东西啊？你看看，小鬼子那儿找来的。姐，咋能看这老远呢？你看，那么小一个，看谁呢你？我看国才哥呢。婉燕啊，我问你啊，哦，你觉得国才哥这人咋样啊？挺好的。我可告诉你啊，张国才可是我们第一大队最好的男人了。不对，姐最好，国才哥第二好。我说的是男人，上点心吧你。我上啥心呢？我说你是真傻呀，还是缺心眼儿啊？遇到一个好男人不容易，你要好好的把握，千万不能给他放走了。姐，你说啥呢？这辈子我就不找男人了，我就跟着你。我才不要你呢，你不找我还得找呢。江营长，
呀？哦，你练打枪去吧。哦，爹，我走了。滚来，兄弟，你咋跟这儿呢？金院长，我想跟你单独聊聊。那行，关奎，你先回去吧。好。咋的了？江雪原，我问你，凤喜欢你，你知不知道？你这是干啥呀？这是。你喜不喜欢凤吧？这啥意思，郭才兄弟？江雪原，我告诉你，大老爷们儿别磨磨唧唧的。你要是喜欢凤，就好好的对她；你要是不喜欢她，就离她远远的，别招她。记住我的话。来，大哥，再整一盅。这几年你都跑哪儿去了啊？你自个儿算算，自打东北军散了之后，咱哥俩多少日子没见着？我这心里想啊，这老哥们儿、老朋友见面，我痛快呀、啊！来，大哥，哎，老板，老傅，啊，别喝，喝的过多了啊！不行，我得喝。我只有喝高了，我这心里才痛快，才不憋屈啊！啊，我看出来了。你这身皮，你准备穿一辈子？不瞒大哥你说，我正好复活的窝呢。这明日里，日本人压着，暗地里中国人恨着，汉奸这口回国，我他娘算是甩不掉了。我现在都没脸回老家呀。行，小傅，啥都别说了，我听出来了，你小子还是当年有这血性方刚的那个张有富，汉奸，你根本就不是什么汉奸，你是响当当的爷们儿。有富，还记得当年咱俩在北大营打鬼子的事？记得不？我能不记得吗？大哥，你这番话说的我心里哪？可我现在是上得了贼船，我告不了案呐。现在说什么都没用，我这辈子只能那么不人不狗的凑合活着了。为啥呀？那为啥呀？啊啊，就不能换个活法了？啊，洗心革面，给自己重新长个脸儿，不行啊？换个活法嘛。换个活法？啊？怎么换？我现在还能干什么去？跟我们干呢？我们？你们是谁啊？抗联的独立营。你不是一直在赌场当赌神的吗？
到底是咋回事啊？破破破破！你这个剁手啊，你得这样，你这哎，这杵上你得你得是这个才行啊啊！来，破破破破破破！什么玩意儿？根本不是东西，都再使点劲。我跟你说，老娘最后一次伺候你，真把他们自己当成人了啊！那么狗样，行，别理他。操！这么客气，什么东西？老爷啊，这咋了？这是发这么大火，谁惹你了？还有谁？就你那个啊，整天当宝贝似的，在屋啥也不干，就会杵手指头发那什么呢？那大少爷呗。行行行。别生气，来，老爷，哎呀，破，哎，先坐下，破，破，这都算啥玩意儿啊？老娘活这么大，就没见过这么矫情的，比大小姐还难伺候。你这真把自己当那新京城里的皇上了？你说，到林子里撒泡尿，回来必须得洗洗手，还得用他的城里的香姨子。吃饭的碗清水洗不行，必须得用开水烫三回。老娘给他端饭，不小心筷子头那碰到手指头上了，他就嚷嚷着必须得换。啊，你说那喝水，大碗不行，还得用那细瓷小碗。还有这衣服，必须得天天洗，天天换。我跟你说，江营长，要不是你吩咐好生照顾他，我跟你说，我早让国才他们呢给他扔到粪坑里去了。我说这干净，我说这嘚瑟，气死我了。就这事儿啊？这事儿还小啊？嗯。干啥呀，江营长？我来，我来，我来。哎呀，跟你说，你咋还动起手来了？不不不，你放下，放下。我洗，我洗。这是你干的事儿，你放。这是你老爷们干的事儿吗？再说，更不是你营长干的事儿了。哎呀，我也就是说说。我看你们大家伙啊，都捧着玉米那小子，我气不过。哎，行了，我来。你放心吧。啥呢你？没寻思啥呀、啊？你不让拉杆子走人吗？拉谁啊？去哪儿啊？你不是说我要是跟江大哥好了，你就立马拉杆子走人吗？我走不走，你很关心吗？我不走，我那是吓唬他。国才哥，我叫你一声哥，我是打心眼里真的把你当成我哥。你要是要跟我过不去，别怪我不认你这哥，我哥可在那头看着呢啊。凤儿，你说啥呢？我绝对不会对不起老黑风大哥。我张国才这辈子没别的想法，我就一个想法，就是希望你好。我错了吗？我挺好的。快点！
慢点啊！哎，都别去。抬什么脚这么沉？都是书籍，司令官的命令。这些书籍通通都要运回日本，后天先送去新京。哎呀，原来都是书啊！这司令官阁下真是博学多才啊，佩服，佩服。除了这些书籍、瓷器之外，好像还有一些烟土。所以小岛君特意调我来，专门负责押送。哎呀，渡边君，那你这一路可是要辛苦了，啊！辛苦，我们大日本帝国的军人辛苦，不怕。好好，杨桑，哎，你来这里什么事？鬼谷司令官让我告诉你，他找您有事儿呢。都走。赵州到奉天，精确距离是516公里。从赵州到新京，安全控制区150公里。在这150公里里，你们不能停留，不能减速，因为车上运的东西很重要。押运车周边出现可疑人员，无论是谁，一律消灭。但是要记住，打是为了跑。如果第一辆卡车受到攻击的话，后面所有的车辆立即中断运输计划。得到，你说一下我们的运输计划。哎，司令的计划是派四组人马，明天分别押运一辆卡车，每间隔1小时从赵州出发，每辆卡车上装有一个铁箱，而且是一模一样的，任何人都不知道这个铁箱里装的是什么。司令开出的通行证将使沿途所有的检查站都不能对铁箱进行开箱检查。就是大人，只有进入新京控制的安全区才能够打开。其中一辆车按照档案带指示的规定路线，一路行驶封停，其他三辆车按照档案带指示的时间返回到这。听明白了吗？明白了。到了新京安全的控制区，有多条路可以拖到奉天？除了我，谁也不知道真正的运输时间。司令官这招可真是高明啊！也就是说，如果第一辆车受到攻击，后面的运输车队立刻停止发车。千萨、小岛君，你们下去吧，我要跟渡边君单独谈话。哎哎哎！小岛君，这鬼谷太君跟渡边谈话，怎么还背着您呢？简反一官，这是我们帝国军人之间的事情，用不着你来操心，司令自有他的安排。你要时刻记住自己的身份，你就是一条看门狗。才是这次任务的执行者。嗨，这艘运符价值连城，你要用生命保证，安全地把它运到新京总部。属下明白。这件事情不能跟任何人提起。嗨。
就今天把大伙叫来啊，是要告诉你们个事儿。我得到了准确消息，就在明天，鬼谷要把玉佛运出赵州。消息可靠？可靠。不是，玉佛是咱的宝贝，凭啥让他们弄走啊？就是，说啥也得抢回来。可现在的麻烦跟哪儿呢？明天鬼子是派了四辆卡车，装了四个一模一样的箱子。玉佛藏在哪个箱子里，谁也不知道。天。